10月24日，上海和澳门两地艺术家携手打造的创新舞台剧《梦影牡丹亭》将在上海首演，这也是澳门上海戏曲界的首次合作。首演前夕，记者独家专访了该剧出品人、澳门中华昆曲文化协会大会主席、粤港澳大湾区青年总会副主席及澳门区主席李慧英。我们经常之前看到的《牡丹亭》都是越关注文本本身，但是我们这个《梦影牡丹亭》是史上第一次有人用昆曲的舞台剧的形式来展现汤显祖来过澳门的故事。汤显祖的名著《牡丹亭》是最早出现澳门风光的中国戏剧作品。李慧英说，创作这出剧的最大难点就是给同为踏足过澳门的内地编剧科普澳门的历史和文化。李慧英对昆曲的热爱源自她大学毕业时看到白先勇演绎的《牡丹亭》，昆曲在李慧英的心中生了根，发了芽。她先是通过网络授课的方式学习昆曲唱腔，再去香港学习身段，远赴南京拜师，前前后后坚持了8年。我觉得昆曲很美，它的文词、它的服装、它的扮相、它的舞台的这个留白的空间，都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我想象的中国美就是应该是这样子。牡丹亭里面有一句话叫做情不知所起，一往而深，我觉得就非常好的用来形容我跟昆曲之间的关系。出于对推广昆曲义不容辞的责任，2-3年前李慧英成立了澳门中华昆曲文化协会，自己担任大会主席，通过送戏进校园、免费讲座以及澳门文化部门的支持，协会从最初的2个人到现在已经发展了60多名会员。现在有很多很多爱好者，他们可能是听过我的讲座，或者经常看我朋友圈，他们了解了什么叫昆曲，至少现在很多人都知道，哦，原来昆曲是百戏之祖，再也没有人问我昆曲是不是昆明的地方戏种。在李慧英的心目中，演好昆曲首先得有耐心，她很遗憾自己没能从小研习，不过她坚信只要下苦功，什么年纪都能学得好。你必须要沉下心来放下这个时间，放下这个精力去，你才能得到一些成果。我觉得耐心是很重要的，然后练习也是很重要的，从来都没有说天赋不天赋，我觉得练习才是最重要的。有人说如今中国昆曲日渐式微，后继乏人，可是李慧英却说现在正是推广的最好时候。现在我们来打造《梦影牡丹亭》这个 IP， 我觉得是最好的时候，因为现在国潮文化、中国文化的年轻化跟多样化是现在的大潮流，而且文创文旅这个产业现在是非常兴旺。那作为一个澳门人，我也很想带着我这个有澳门元素的这个 IP 走进内地，走出世界。我们是希望这个 IP 能持续走下去的。好消息是，即将连演3天的《梦影牡丹亭》出票情况喜人，已有2日满座。不仅是舞台剧，眼下李慧英还在着手开发周边文创产品，比如以该剧为蓝图的服装就将率先登陆澳门时装周与公众见面。